入秋之后最怕身边的人突然开始咳嗽，虽然咳嗽体感最大的就是喉咙，但其实最伤的却是肺。这不，入秋之后爱养生的婆婆，她平时都喜欢用雪梨来煮水喝，说这果汁润肺止咳效果特别好。今天就用雪梨搭配这几物，可以润肺止咳。首先准备20克干的山楂片，山楂片也是可以止咳润肺，还可以开胃。接着准备几片柠檬，接下来再准备一个雪梨，雪梨把它切成小块，接着再准备几个红枣，把这个红枣剪成红枣片，然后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养生壶里，加入适量的冰糖，再加17毫升左右纯净水，按花茶的键煮20分钟。20分钟之后，这一个止咳化痰水就煮好了，把它倒出来杯子里，稍微晾凉就可以直接饮用。这几种食材加在一起，可以滋润肺部，还可以清热解毒。